新加坡慈济环保教育站为了要接待海内外的学生参访团，在这里呢是多国语言并行，来传递环保知识。49位来自光明山少儿佛学班的师生到新加坡慈济环保教育站学习，透过影片和慈济志工的分享，提升大家的环保意识。I've learned about the 5 R's. I can practice the recycle like our yogurts, like say like carton milk. I can use the laundry water to mop the floor. 另外，来自香港的爱秩序湾公立小学师生，4天3夜新加坡环保考察之旅，其中一站也是慈济环保教育站。朗朗上口的十指口诀，加上自己动手做分类，孩子们对于资源多了一份认识。拿到了一个像是电池的东西，就放进店里面，不知道对不对。这最后有没有对呢？对了，因为地球是怎么的家，我们要好好保护它，要不然怎么也没有地方住。除了学生心得多，随行老师也有体悟。見到嘢中意嘅，咁就會買，係啦。但係買完咧，其實翻屋企冇用嘅，即係呢啲我哋都希望可以減省一啲咯。我哋嘅慾望咧，其實就唔需要咁多嘅。慈济环保教育站不只是回收和分类资源的地方，而是让参访民众多了解环保并落实生活，共同维护我们居住的环境。大爱新闻郭静怡、梁启健、戴小庆，新加坡报道。